师父，分分合合的感情能长久吗？分分合合是真喜欢，也是真不合适。因为真正珍惜你的人，永远不会把自己置于可能失去你的境地。重蹈覆辙，只是为了把最后一丝不甘消耗殆尽罢了。这难道不能说明爱得很深吗？不要用痛苦的程度来衡量爱的深浅，因为这不是爱，是劫。你们是在比谁的命更硬，比劫数更折磨人的是拖泥带水的耗着。破镜不能重圆，和好不能如初。你们其实早就不顺路了，你还非要看看能走到哪一步，何必呢？